各位弟兄姐妹们，平安！感谢主，我们又在过了一个星期了，时间实在过得很快啊！转眼间，半年已经过去了。我们在几个月前，大家可能还记得，我们在12月这个25前后啊，还在纪念这个圣诞节，各教会都有圣诞节的活动。我们接着这个圣诞节啊，这个把耶稣降生的事情，他的目的来介绍给世上的人，让他们也能够认识我们这位救世主耶稣基督为我们降生。所以在这个12月，每一个教会都非常的忙要去探望亲人传福音还有各种的活动。但是时间一晃，在正月的时候，我们就开始知道了有些国家开始，中国开始有那个冠性病毒的事情了，就一个月，每一个国家越来越多，一直到现在整个世界都非常的担心难过有的国家是在各方面在经济上面在人事上面，在生意上面各种方方面面的问题都压在人的心上这个怕得到这个疫症还有关心他们生意的问题这个社交的问题亲人的问题各种的问题，让一个人这个心里面非常的担心不安好，虽然是这样，我们信主的人还是把我们一切的忧虑卸给上帝，因为他顾念我们我们把这一段时间恭敬的交托给神，求神接着他自己的话语来帮助我们，鼓励我们，让我们的心还是仰望依靠我们的上帝，继续的往前走等到主耶稣显现的那一日，我们什么都不怕了，因为到那个时候一切都过去了。感谢主的恩典，所以基督徒我们要无论什么事情，我们都要靠着主的恩典。我们也知道万事互相效力，叫爱神的人得益处。好，我们现在先来做一个祷告。亲爱的父神我们再一次来到你的施恩的宝座前来敬拜你，来感谢你，因为你是我们的救主，你是我们的上帝，你是我们的父。凡信靠你的人都能够得到上帝你的祝福。虽然我们现在暂时在这世界上面有苦难，有伤心难过的事情，有各种的重担，但是我们属于上帝你儿女的，我们不怕，因为有你的同在。在主耶稣里面，我们是有福的，因为我们的主已经得胜了世界，我们也靠着他也能够得到力量，来靠他来走过这人生的道路。我们把以下的时间恭敬的交托给你，上帝你是知道人心肺腑的上帝。这个时候普天下有千千万万的人，特别是一些神的儿女们也碰到一些问题，但我们把他们恭敬的交托在你的手中。无论现在是在疾病当中，或者是在恢复当中，或者是在生意上面，或者是其他各种的问题上面，我们只要把这些都带到神你的面前。上帝，你是叫人有盼望的上帝，依靠你必不致羞愧。
我们如此仰望你，祷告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们。弟兄姐妹们，我要问你们一个问题，不知道你们最近你们的心情如何啊？是不是心里面不平安啊？
或者是有很多重担呐，晚上睡觉也睡不好啊。关于人的这个心情啊，我觉得好像喝水一样，喝水啊，每个人呢喝了这个冷热自己知道，也许别人很难看得出来，因为我们跟别人交往的时候，有时候把我们的这个心里面的问题，我们的重担藏起来，用一个比较这个欢乐的心来面对别人啊，这是一种礼貌嘛。但是人的心情，我们的重担自己知道，上帝也知道。我们要想，为什么我的心情会这样不好呢？常常闷闷不乐呢？好像有千斤的重担压在我的心里面，总是快乐不起来呢。无论是好吃的、好玩的，现在也没什么好玩的，都待在家里面啊。但是我们的心情啊，我们自己知道，好像喝水一样，冷热自知啊。有一个主内的人呢，做这么一个见证，他说早上啊，他的闹钟啊，比平常闹起来了所以他这个时候躺在床上呢，张着眼睛呢，就勉强自己想多睡一会儿但是因为他说我醒着太久了，但思想呢就开始东奔西跑东奔西跑了没有受到控制了接着呢就会开始忧虑，心里面就开始忧虑一些事情了他说那我在这个黑暗中因为自己心里面的那种罪疚罪疚就是 guilt 里面呢，心里面的一些以前的一些羞愧，一些 shame 羞愧，一些遗憾，或者是英文叫做 regret 或者我们心里面的一些生气，对某些人的生气angry还有心中许许多的负面的思想和一些情绪所困扰着，在黑暗中还没有睡醒着，就是思想当中就想到这些自己以前犯过的某些罪说过的某些话语心中真是让他很困扰，很困扰。他说后来幸好有圣灵在我的旁边，圣灵就鼓励我把心思意念转向就是不要再想那些负面的东西了要专注在上帝里面多思想神的话语圣灵就接着神的话语让他想起圣经的一些的话语，圣灵就接着他的话语重复的来告诉他，让他心里面再一次的来感恩，再一次的来向上帝来赞美。当他有这样的赞美跟感恩的话，圣灵就大大的充满着他，圣灵就把他高高的举起来了，他不再像以前那样的困扰，那样的伤心难过了圣灵就带他走出绝望走出绝望了，来引他进入神的话语里面他说我就把我的一些困扰一些以前的烦恼的事情写下来，就把这些写下来的事情我所担心的事情就带到神的面前就祷告交托上帝了。
慢慢的他的心情啊就平静下来了，他的一些捆绑啊就释放了，心中就满有神圣灵的平安在他里面了。我想这位基督徒的经历也是很多神的儿女们的一些经历吧。也许弟兄姐妹你们也曾经有这样的经验。所以今天呢，我们先来读一段经文，记载在旧约的这个箴言第4章的第23节到27节。箴言就是在诗篇之后的箴言啊，第4章23节到27节，我先读一遍。箴言4章第23节开始到27，你要保守你心，胜过保守一切，因为一生的果效是由心发出。你要除掉邪僻的口，弃绝乖谬的嘴，你的眼目要向前正看，你的眼睛当向前直观，要修平你脚下的路，坚定你一切的道。最后一节27，不可偏向左右，要使你的脚离开邪恶。这就是今天所要讲的经文呢。弟兄姐妹们，我们都知道啊，一个人的心思意念，对我们人的那种心情，我们的行为，我们的做事为人呢，是影响非常大的啊。如果一个人的心呢控制不好，就会我们在人生的当中出事了，而且会出大事了啊。因此呢，神要我们特别的谨慎的要保守我们的心。所以圣经说，你要保守你的心，这是神给我们的提醒跟警告。为什么心是那么重要呢？世界上的人呢，对于这个心的对人的影响啊，他们也知晓也知道。所以有一些中国的一些俗语啊，他们有讲的也是相当好的啊。比如说有一些世俗的一些俗语哈，有一句话这样说：哀莫大于心死，悲哀莫大于心死。他的意思是什么呢？他说一个人呢，最悲哀的事情是什么呢？就是人心就是麻木不仁呐，这人的心呢是败坏啊，麻木不仁啊，这样的心啊是很悲哀的，很可怕的。第二，孙中山先生曾经说过，他说：“国者，人之极也，人者，心之气也。”他的意思是什么？他说关于国家的形成是很多人呢聚起来的，才成为一个国家我们都知道，一个国家如果没有人呢，就不能成为一个国家所以一个国家是用很多的人呢来集合起来了，才能够成为一个国家。关于人呢，但是人呢是受到自己的
思想、意念、行动来支配着啊。他说人呢是受到我们里面的一些心思意念来支配我们的行动的这就是孙中山的意思还有一些很常用的，比如说小时偷针大时就偷金，意思就是小时候贪心或者不小心就偷了别人的一支针这个缝衣服的针是很小的东西嘛如果这样的不正当的方法来偷别人很小的东西如果家长看到了也不纠正他，让他这样去做，有时候还鼓励他，那是大错特错了。他说小时候偷针长大时候就会偷金这个坏习惯养成了，就会铸成大事情了，干更坏更大的事情了，所以这个是非常的危险还有很多很多关于这个心的事情一些俗语。但是圣经对于心的一些金句也有一些话语，我们也来温习一下。比如说在这个耶利米书第17章的第9节那里说，他说人心比万物都诡诈，坏到极处，谁能识透呢？这里说人的心比万物都诡诈，都不好人家不能识透，不能看透谁能看透呢？正如中国有一句这个知人知面不知心，画虎画皮难画骨你画这个虎画它的样子，画它的皮，但是不能就同时画出他的骨头来。我们知道人，知道他的名字，但是我们不知道人的心是如何所以这是关于这个人心的事情为什么神特别的要我们来保守我们的心呢？为什么？有几方面第一，因为这个世代很邪恶。圣经这么说，以弗所书第5章第16节告诉我们，你们要爱惜光阴就是爱惜时间因为现今的世代邪恶。当我们开电视看手机、看报纸、看杂志这个街边卖的一些杂志有一些很污秽的、黄色的而影响人思想意念的这个世代，你在学校、你在社会上跟人家做生意，有各种各样的影响这个社会很邪恶，所以圣经说你们要爱惜光阴因为现今的世代是邪恶的，我们一不小心就被影响，就被牵入这个罪恶里面了。所以圣经很极力的、特别的来提醒我们，要保守我们的这个心，这个心要特别保守。关于保守这件事情特别是保守心很重要。我们知道在这个社会上在政府方面他们用很多钱用很多力量特别要保守国家的某些设备比如说电力什么工厂什么水电厂各种的设备要好好的保护它还有保护这个国家的一些计划，还有保护这个一些国家的机密一些秘密在人方面我们常常保护
我们呢，保守我们自己的钱财啊，保守我们的生意，我们要保守我们自己的爱好啊，我们喜欢的车，好好的去保护它啊，我们的房子要好好的保护它。我们有的人呢，很喜欢集邮票啊，收集一些新的旧的邮票，再来保守它们啊。我们也保守我们所爱的一些宠物啊，一些 pets 啊，小猫、小狗也保守我们的花园呐，你爱种的某一些花啊。我们人很喜欢保守啊，来看顾、保护啊，我们所喜爱的某些东西。但是神说了，保护你的心比保护一切的东西呢更重要。为什么呢？为什么要保守我们的心更重要呢？因为人的心啊，人的思想啊，它是指挥，它是引导我们做某些事情，做每一件事情的一些驱动力啊。我们在还没有做这些事的时候，我们心里面就存在某一些思想，然后这些思想啊，就指挥我们，就引导我们去做某一些事情。因此呢，这个人的心呢，心思意念呢，非常的重要。还有呢，我们的心呢，我们每个人呢的感情，我们的情绪，生活上面的情绪，我们的喜怒哀乐，我们的欢喜生气悲哀快乐，这些事情啊，心呢对于我们的影响也是非常非常大的。比如世界上面有很多的坏习惯呢，比如这个赌、嫖、酒和许多罪恶的形成啊，都是因为有人来引诱我们他们介绍我们去跟他们一样的做某一些不好的事情啊。他们用比较轻松的，他说你做这个事情不伤大雅。什么叫做不伤大雅？他说没事不会有什么事的，无所谓没事常用这个轻描淡写来的态度来引诱一个人来上钩、来上当、来上网。现在这些上网、上当、上钩，这个上的网，电脑的网有的很好，但是不要上网了。网如果被网到了，就成为罪了中国字写得太好了，发明中国字我盼望我们的弟兄姐妹华侨多注意一些中国文化、中国文字这个罪恶，这个罪是怎么样写的呢？在印在书本上面我们看起来这个罪是上面一个1、2、3、4的4，下面一个非非就是是非的非其实上面不是4、1、2、3、4的4，不对在《说文解字》许慎汉朝的《说文解字》是有一个叫做姓许的，名叫谨慎的慎，他开始了撰写了中国的第一本字典。关于这个罪恶的罪上面是一个网就是渔网的网好像我们这个电脑里面的网站这个网是一个这样的然后两个交叉是代表一个 net 一个网，下面就是非用这个网去抓那个非，就为非作歹的那个非做坏事。那
人如果为非作歹做坏事，上面就有一个网把我们网住了，把我们抓住了，好像渔网撒去把那个鱼把它网住了，那你就受人家宰割了，你就是一个受害者了我们犯罪做了一些不好的事情也就是被网住了，这就是罪恶圣经当然还有，我只是解释这个中国字这个罪这个字，但是圣经对于这个罪另外有解释，就是好像射箭射不到那个目的那个敌那个中间那个红心，就是达不到神的目的，就是罪的意思所以人常常做一些坏事就是被网住了，被上当，被上钩了，就是因为什么？先引导我们的心来决定去做某一些事情如一旦被网住呢，那最后我们的手、我们的脚就陷在泥浆里面了，双脚就陷在这个泥土里面了，就拔不出来了。我们就是受害者，我们就惨了，我们就会死掉所以我们这个心对于人的影响实在太大太大了。圣经也讲到这个魔鬼撒旦，他是在陷害人的圣经这样说你们要谨慎，要警醒就是记载在彼得前书第5章第8节那里说，你们务要谨守警醒，因为你们的仇敌魔鬼如同吼叫的狮子，遍地游行，寻找可吞吃的人圣经要我们谨慎，要警醒be vigilant， 因为你们的仇敌，我们的仇敌不是上帝，我们的仇敌是魔鬼撒旦，跟魔鬼撒旦所引诱的某一些坏人来引诱我们接着某一些人来引诱我们，但是背后是撒旦魔鬼在那边搞鬼我们最大的敌人是魔鬼，不是上帝。人常常看错了把上帝的恩典，把上帝的慈爱，把上帝的好当作是坏的，就是仇恨上帝以神为敌，那是错误的，吃亏的最后是我们人自己我们要看清了，我们的仇敌是魔鬼，他好像什么呢？如同吼叫的狮子遍地游行他在游来游去游手好闲在街道上面跑来跑去干什么呢？在寻找可吞吃的人要寻找那些可陷害的人所以英文是这样说 ：Be sober, be vigilant, because your adversary, the devil, as a roaring lion, walked about, seeking whom he may devour. 要寻找可吞吃的人这是神的话语。撒旦常常利用世界上的某一些败坏的风俗习惯，跟一些朋友四周围的环绕着，用罪恶来影响我们的心思意念我们一开电脑，我们一开手上那么方便，一开引诱就来了。
所以魔鬼就是到处寻找可吞吃的人呢。现在的小朋友啊，才1-2岁啊，他的电视、他的那个手机啊，就不离开他的手啊。开始是看一些卡通片，后来卡通片呢，在长大1-2岁啊，他卡通片看腻了，他就会自己就开别的东西了。那么一陷到那个网里面呢，这个小孩子就非常非常的危险了。所以圣经说，我们要爱惜光阴啊，不要用那个时间呢，用在这个罪恶里面，被陷在这个邪恶所网住了啊 ，because the days are evil。圣经说，因为现在的时代啊是邪恶的 evil。第三呢，我们会看到某一些人呢，他心里面呢很不平安。为什么呢？魔鬼常常的控告他。我以前有一个同学，他很聪明，他人也很好，只是他常常有心里面不平安。为什么呢？他说经常魔鬼在控告他，让他很害怕，会失去神的救恩，他害怕上帝不要他了，他害怕这个魔鬼控告他说你不配做神的儿女了，所以他是非常的忧愁。我觉得他做一个基督徒应该喜乐才对啊，为什么愁眉苦脸的呢？经常是这样，因为有撒旦在控告他。撒旦的名称叫做希伯来文叫做撒旦。撒旦的意思是什么呢？就是敌对者，他在敌对我们呢 ，opponent adversary 英文希腊文Satanas 就是我们的死对头，是做控告者这里特别说控告者。魔鬼撒旦还有一个名称就是魔鬼 devil， 它的意思就是什么呢？诽谤者、控告者的意思。还有叫做 Lucifer 这样的名称但是做一个基督徒有一些人会经常被魔鬼来控告他。那么从以上的撒旦的一些名称Devil、撒旦Lucifer， 还有其他的 Morning One、Morning Star 这些名字，会看到撒旦用尽各种的方法要让一个人的心思意念不平安，他就用控告的手段来控告人的心。他会说，当你一个人安静的时候，他就让你想到以前所做过的对不起别人的事情，或者你曾经讲过一些不对的话语，你就是觉得良心责备，而且魔鬼就趁着这个机会呢，让你想起，来控告你的心。他会对你说，你有罪，你不配得救。他会告诉你，你不是神的儿女，因为你有罪。他会控告你说，你以前做过某一些的事情不对的事情，说过不对的话语，等等等等。当魔鬼撒旦来控告我们的心思意念的时候，我们的心思我们的情绪就会不平安，受搅扰。大家都认识马丁路德，马丁路德是改革天主教的改革家，宗教改革家他就反对
罗马天主教的很多的教义啊，还有一些做法不对，所以他就想办法要改革啊。在他的这个改革的路程当中啊，有一些传说啊，对他的魔鬼撒旦对他的控告啊。在讲到马丁路德，有一次他生病很严重，病重啊，就在床上，到魔鬼撒旦呢就带着一大卷的那个书卷啊，来到他病房当中，就铺在地上让他看，就控告他说上面呢，马丁路德上面所写的都是你的曾经所犯过的大大小小的罪啊。撒旦呢就用这些罪啊来控告这位马丁路德，叫他心里面不安，叫他这个改革宗教失败。那么马丁路德这个时候呢，就很大胆的对撒旦说，他说你呀所控告的都是对的，都是真的，但是有一件你忘记了，你忘记写上了什么呢？就是圣经的里面有一句话记载在约翰一书第1章第7节那里说，他说上帝的儿子耶稣，就是他的儿子的血也洗净我们一切的罪。这是圣经里面的话，记载在约翰一书1章第7节，说他儿子耶稣的血也洗净我们一切的罪。虽然我有很多罪，在信主之前犯过，也许信主之后也犯过一些错误，虽然是这样，但是我在神的面前认罪悔改，我成为神的儿女呢，我接受耶稣基督这为我的救主了耶稣的宝血也洗净我们一切的罪。这里说的是一切的罪当魔鬼撒旦听到这个马丁路德讲这句圣经的话语的时候，他听了之后立刻把这些卷这些罪状卷起来，就逃之夭夭了，逃走了。因此呢，我们特别要小心魔鬼的控告。那最后一件事情呢，我们要如何要保守我们的心呢？既然神要我们保守我们的心，我们要怎么样保守呢？第一，我们要如何要保守我们的心呢？就是我们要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来斥责撒旦的控告。我们经常不平安，为什么呢？因为魔鬼撒旦常常接着我们说了某一句话，做了某一件事情来控告我们，叫我们觉得失去了神的平安，叫我们觉得失去了神的救恩呢，就常常会这样。我碰到这样的人，他哭泣着发抖不敢做一个基督徒了。他说我怕我失去神的救恩了，上帝不要我了，我心里面完全失去平安了。他就坐在那边大哭。这是魔鬼的，我就跟他一起来祷告，就是要斥责魔鬼的控告。所以弟兄姐妹们，
每一次当撒旦来控告你的时候，你可以用这样的话来斥责魔鬼，来 rebuke 魔鬼撒旦。你可以这样说，而且要大声的斥责他，说：撒旦，你不要再来控告我，不要来指责我的罪了，因为我已经信靠主耶稣基督来进入我的心，耶稣的宝血已经洗净我一切的罪了。我现在责备你，斥责你，我奉主耶稣基督的名，你离开我跟我的家，不要再来搅扰我跟我们家里面的人的心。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们。撒旦就会离开。当然你曾经犯过的，你要诚恳的在神的面前认罪悔改。这是第一样，如何保守我们的心。第二样呢，神要我们这个思想啊很乱啊，各种的东西啊压力都来，叫我们心思意念都不平静不平安。所以呢，神要我们要思想神的话语，昼夜思想神的话语，把一些以前所练过的金句拿来念，拿来思想。有一些很熟悉的话语，比如说诗篇第23篇，耶和华是我的牧者，我的牧者，而且是好牧者，我就不必缺乏。我怕贫穷，我怕没东西吃，我怕没有人来照顾我，怕东怕西。耶和华是我的好牧者的时候，我就不至于缺乏。他使我躺卧在青草地上，领我在可安歇的水边。这是让我们的灵魂啊、身体得到安息。青草地跟那个可安歇的水边，我们没有安息吗？我们没有平安吗？只要耶和华是我的牧者，我们来到他的面前，他就带我们来到那个青草地上安息。有口渴吗？带我们到可安歇的水边，可以有水喝。第3节，他使我的灵魂苏醒，为自己的名引导我走义路。我虽然行过死荫的幽谷，也不怕遭害，因为你上帝与我同在啊！你的杖你的竿都安慰我。这个杖跟竿就是牧人拿的拐杖，那个竿就是长长的，那个上面有一个钩的，就是把那个掉在深沟里面啊、深坑里面的羊啊，把它勾上来啊。这些杖跟它的竿呢，都安慰了我。在我敌人面前，你为我摆设宴席，你用油膏了我的头，使我的福杯满溢。这是上帝的祝福，我们在敌人面前我们不怕，他为我们摆设得胜的宴席呀。而且我们有伤病，他会用油膏抹我们的头，让我们得到医治，让我们得到祝福。第6节他说，我一生一世必有恩惠跟慈爱跟随着我，我且要住在耶和华上帝的殿中，圣殿里面就是神同在的地方，直到永远。如果我们把神的话拿来思想，
来放在口里面，在在回味的时候，我们心里面就有平安。还有诗篇46篇的第1到第3节那里说，神是我们的避难所，是我们的力量，是我们在患难当中随时的帮助。哎呀，多么宝贝啊！神是我们的力量，我们软弱吗？神是我们的力量，是我们在患难中随时的帮助。我们缺乏人来帮助吗？神是我们随时的帮助。所以呢，地虽然改变了，山虽然摇动到海心这也比喻着现在的世代摇动不平静国跟国之间，民跟民之间这些改变摇动第3节，其中的水虽然砰轰翻腾山虽因的海涨而颤抖，我们也不害怕。要解到这个地海意思就是世界的情势在变动，在改变。他说我们也不必害怕，这神的话语能够安慰我们的心。还有诗篇第1篇第1到第3节这里说，不从恶人的计谋，不站在罪人的道路上，不坐在这个亵慢不敬畏神的那个座位上面，唯喜爱耶和华的律法，喜爱神的话语，昼夜思想，这人便为有福。昼夜思想神的话语，我们就不会被那些非常杂乱的东西那些烦恼那些重担那些有一句话两句别人讲的话，你说的话，你做了什么错的事情来控告你的心里。我们一直在想那些人家生我气的某一句话，到现在一直在想，叫你的心灵不平安。但是神要我们昼夜思想神的话语，他说这个人就有福气了。怎么福气呢？他说第3节说，他要像一棵树栽在溪水旁，按时候结果子，叶子也不枯干，凡他所做的尽都顺利。这是神的应许，神的祝福。还有在腓立比书新约腓立比书第4章第4节到第9节，那里也在鼓励我们要想那些积极方面的事情，不要常想到那些消极的事情我念一遍腓立比书第4章第4节到9节，那里说，你们要靠主常常喜乐。我在说，你们要喜乐，当叫众人知道你们谦让的心，主已经近了。应当一无挂虑，只要凡事接着祷告、祈求和感谢，将你们所要的告诉神，神会出人意外的平安必在基督耶稣里保守你们的心怀意念我们接着祷告，告诉神这个神就会出人意外的平安在耶稣里面保守我们的心怀意念。第8节说，弟兄们，我还有未尽的话，凡是真实的、可敬的、公义的清洁的、可爱的、有美名的，若有什么德行，若有什么称赞，这些事你们都要思念这些话语呢，
就是叫我们不要胡思乱想啊。凡是真实的，我们在报纸上面呢，听人家报道，有些错误的，有些不对的，有些道听途说的，有时候在电视听到的一些造谣的话语，我们听了非常的揪心呢而搅乱我们的。凡是我们要听那些真实的、可敬的公益的事情清洁的事情，那些可爱的事情，有美名的事情，如有什么德行某某人有什么德行，我们听他们说，我们自己也上进若有什么称赞这些你们都要去思念要用积极的方法去想这些事情。你们在我身上所学习的、所领受的、所听见的、所看见的，这些事你们都要去行赐平安的神就必与你们同在。我们看见别人有好的行为，有好的榜样，我们要学，我们也要去做，我们心里面就有平安我们就有平安，神也会与我们同在。所以这段话是教导我们不要这个往消极的方面去想，不要再去想那些让我们心情不好的事情要想那些积极的、上进的正能量的事情，我们心灵才会放松，才会有平安我们还要记得上帝向着约书亚，在这个约书亚记第1章第5节那里说，我必不撇下你，也不丢弃你， I will not fail you or abandon you。 我不撇下你，也不丢弃你。上帝要与我们同在，我们还怕什么呢？我们看保罗、希拉在监牢里面，神同在；我们看但以理跟他的几个朋友们在狮子口当中，在火炉当中在各种的患难里面，有神的同在他们化危险为平安感谢主的恩典。所以我要结束今天的讲道。亲爱的弟兄姐妹们，我们在这不平静、不安稳的日子里面，你不是孤单的， You are not alone。 你不是单单的一个人有神与你同在有神与我们的同在我们的天父要与我们同在，要与你同行。我们不要让这些不平静的心来打扰我们的心灵神曾经用很激烈的语气来提醒我们，来鼓励我们说，你要切切的保守你的心，胜过保守一切，因为一生的果效是由心发出来的。所以我们的心要思想那些积极方面的事情刚才念到，你要保守你的心，胜过保守一切24节说，在口方面你要除掉邪僻的口，弃绝乖谬的嘴。我们无论心要保守，我们的口也要保守在积极一方面不要乱说那个乖谬的话语神也要我们在积极方面保护我们的眼睛眼睛要在积极方面25节说，你的眼目要向前正看，向前正看，你的眼睛当向直观，直观就是直的，不要看东看西，看那些影响我们的不好的事情
他要我们保守我们的脚，我们的脚要向积极的方向走。26节说，要修平你脚下的路，坚定你一切的道。27节就说，不可偏向左右，要使你的脚离开邪恶，要离开邪恶。所以弟兄姐妹们，我再重申一次，在这不安稳的时期你不是孤单一个人，有神与你同在。上帝答应你，他不撇下你，也不丢弃你。我们也要学习把我们的重担要交托放下，要学习交托跟放下给上帝。说，所以你要保守你的心，求神的圣灵来安慰你，来鼓励你。我们在祷告当中求神加力量跟他的平安。当我们好好的保守我们的心的时候，就圣灵来帮助我们心灵就会安定下来，就靠着主有力量，能够奔跑前面的道路。我们一起来祷告。神啊，谢谢你借着这一段话语，你要我们保守我们的心，胜过保守一切，因为我们人生的果效是从心里面发出来的。你要我们的是一个平安的心，平静的心，依靠的心，安稳的心。我们在大风浪的时候，我们也知道有主与我们同在，他不撇弃你，也不放弃我们。我们感谢上帝的恩典，求主你祝福所有的弟兄姐妹们，现在无论是在病痛当中，还是在家里面很孤单，心里面没有平安，很挂虑前面的道路，求你的灵，神啊，来帮助弟兄姐妹们，要省察自己的内心，看看里面有什么恶行没有，求圣灵来带领，来祝福。我们如此仰望祷告，奉靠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